小孩还在咳嗽时，建议少吃的4大食物。第一个，冰冷的食物；过冷的食物会刺激喉咙，让喉咙更敏感，更容易咳嗽。第二个，辛辣与刺激的食物，像辣椒、胡椒、芥末等等，容易刺激呼吸道，加重咳嗽。3个，油炸的食物，炸鸡、薯条、油腻的食物不适合好好消化，可能会加重咳嗽的不适感。第4个，高糖分的甜点。糖分高的食物容易让我们的痰变得更粘稠，让咳嗽会更持久。咳嗽持续不断，建议寻找专业的建议。